今天就得让你知道什么叫规矩，什么叫体统。你疯了！我是主子，你是奴才，我今天就得让你知道什么叫规矩，什么叫体统。你疯了！竟敢打我！要作威作福，滚回你的富察府去。这是紫禁城，所有人都是皇家的奴才。今天就得让你知道什么叫规矩，什么叫体统。什么叫体统？你疯了！